最直接的就是敲门。如果来的是徐老爷，蒙大就会得到一些零食；但如果是黄脸奶爸，那就什么也得不到。不是黄脸奶爸小气，而是他会把门打开，蒙大就敲不到门了。但你以为蒙大就没辙了吗？他会把门关上，然后继续敲，就像这样。如果奶爸还不懂板，蒙大就只能演上了。他坐在地上开始炫竹子，假装自己又在吃主食。但蒙大很少吃主食的这事儿，在座的各位应该都知道。而为了让蒙大健康，奶爸们必须让他多吃竹子。但蒙大吃竹子有800个心眼子，啃一口吐一口，这演的属实有点过分，所以干脆不演了。于是又开始敲门要零食，但敲了半天也没人开门。这会儿蒙大哥怒了，双手一撑，两腿一翘，对着铁门准备撒尿。一抬头发现摄像头都对着自己，蒙大瞬间羞红了脸，赶紧把脸转过去。没要到零食的蒙大上班都不积极了，直接开始了摆烂学生。